那个接触不良的呀，对对，我那个轻轻的头。请问有没有橡皮擦可以借一个？我有。感谢。没带，放台湾了。哎，那整只断电的状况没有拆，直接丢到那个有机容器下去洗，这样有用吗？不可以。好像不可以。这样子的话，最好不要这样做。哦，还是要拆，所有零件丢下去没关系的，但是不要整只。对，这个零件一般来讲我们都是会，谢谢。这个好吗？这边有这个比较好用。哦，其实我们有一个是蓝色的哈，它是很像那种原子笔橡皮擦，对，那种最好用，对，在擦圆珠笔的那种，搓，蓝色长长的那种，哎，一直转。哦，迄种足粗的呢。系啊，那个卤的这会水啊。太卤的开。黄金的拢不一样。那是生锈吧？那是出的铜线、排线眼力不是很好。那是白线哦。那如果现在有用扣那种，那怎么办？像这种怎么办？在里面。拿进来看，那挂位的。他们在对用手机当放大镜。那你真的要用放大镜，那没办法哈。那嘛是放大镜啊，人10倍，你20倍啊。倍率看不我确定放大镜。那有显微镜啊。最好是用那种有 USB 线的那种电子显微镜。哦，谢谢。我咧谈到喎，多奖哎。专业。啊，刚才迄个电话会甲你接。我一定甲 P 掉。嘿啊，我嘛 P 掉。我今晚。你那个玻璃。玻璃一个。最好吹一下。吹一下。但是我这枪不行啊，这个枪不够强。不够强了。这个不够强。这支的。一直那个太热了吧？因为它这个应该是焊锡的那个部分哈，有点腐蚀。对，腐蚀。那像我们维修用的焊锡跟一般那种工业电子那种在用的那种焊锡是不一样的。很铅的吗？对，它对啊，而且它相对软很多。哦，含锡量比较高啦。哎呀，我来看调剂。这个牌子，波士顿的啊，波士顿，老公的啦。我也有。老公送的。你是买偌济老公人家？公哥晒送的。像我们仔细看的话，像它这些元件的部分，中间都会有一些那种锈蚀哦，这是我们最基础会去做的。你唔知个这个有一个公用的，右上个一个好几百倍的。对。所以明天要进门拆东西，要不要自己带牙刷？没有，明天都看不见。如果有饭店的牙刷是最好。对，其实可以跟他们讲，每天来一组新的。对，因为那个他那个饭店牙刷太软了，刷2次就坏了。对。大陆的。我不知道哎。就是我们一般的那种。明天带牙刷来。对。带着。好。清洁。然后跟老师借一下充电器。电源线。哦，装的吗？这个的。没带。没带。没办法检测。没要穷。哎，那个谁不是有吗？那个谁？跟笔电不一样吧？你那一台是跟这个跟那。Type C 的。Type C 哦。对啊。Type C， 你这不是吧？这不是啊，对啊，旧式的，这旧的。我说新的是那种专用的那个头，磁铁的吧？对，它是磁吸的。我没有。而且它应该是直的，不是 L 头的。L 头那个又不太一样了。如果没有 power 的话，我不知道这个电池有没有电呢？没有电，应该有啊，吹一下，冲一下。接着聊聊，再拍拍，再聊聊。哦，因为并联的话，2个不同品质的电池2秒不电。所以基本我哎呀，2秒不电。你就讲你电池一条好，一条歹，2秒嘛不电。来电池来。电池。好了，不要摸了，他现在要装上去。就是通常摸得那么高兴。通常这种电池都没什么蓄电力的。真的，差不多一样。原则上是这样子。所以一般来讲，这种苹果的笔记型电脑是最好拆的。
我这个已经比手机好拆太多了。较大机，看较大台。这种设计的。这很美，但是复杂。手作喷你也用。小气尔。好啦，等于气电啊。我就没带来。哎呀，我带回去再试啦。那可能电池放很久没电。这边有一个比较有吗？有吗？就是它的充电孔不知道有没有一样。太不细了。不是，啊它不同充电孔。明天要去金门龙宫，他那边很多这个。哦，真的吗？明天是要去金门龙宫哦。对，我叫来因为我觉得说吼，这几天评估下来，我觉得它那个场地的部分，哦，可能因为这里不好拆东西，可是那边可能会有，要借看。好，明天才要拆。明天是。